在这个秋冬交替之际，天气忽冷忽热，特别是家里的老人和小孩，什么咳嗽啊、嗓子疼啊，整上这么一个花椒蒸雪驴，那真是绝了。首先，我们准备2个大雪驴，加入不花钱的自来水，加入少许的精盐，用我的左手搓洗干净。这样做的目的可以起到杀菌的作用，吃起来呢更加的放心。接下来，在雪驴的1/3处切上一刀，再用你吃饭的小勺把中间的瓤给它挖出来。这个芯儿我们留着备用。第2步，将雪驴放入碗里，加入5粒的冰糖和18粒的花椒，然后呢盖上盖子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蒸锅上气儿，蒸半个小时左右。我们在洗梨的时候加少许的精盐，可以有效的杀菌和去除表面的蜡。再一个，蒸好以后趁热吃，口感更好。我把做菜的重点和窍门都分享给大家了，就是希望大家给个免费的小红心。宇哥在这祝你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第3步，蒸好以后，我们将冰糖雪驴取出。有咳嗽的、嗓子疼的，整上这么一个雪驴，那是嘎嘎的。最后还是那句话，关注我呀，说不定还真有点用。